莹莹，妈妈不说你了，你再看一会儿吧。好了，不说你了。刚刚被我说了他跑上2楼去了，然后现在他又跑下来看下雨了。就是12点的时候就开始下了大暴雨，现在雨小一点了，刚才很大那个雨。等下再叫他洗脚，然后带他回房间。很开心，你看那个手一直在那里挥，他很喜欢下雨天。又打雷，爷爷出去玩了还没有回来，有时候玩到1、2点才回来了，应该下大雨回不来了。现在那个玉米晒在这里，然后奶奶在房间那里跟妹妹睡觉。我今天晚上还在直播，还没下播，现在一边直播一边录这个视频更新。嗨，回来，不能去。他想跑出去那里玩水淋雨的，被我说了，他现在不敢去了。莹莹，看妈妈，看，开心的这个嘴，看妈妈，下雨了，那是搞笑，这个肯定跑出去淋雨了。你看这个衣服，一点一点的都是这个小雨点。好了，上去睡觉啦。他都不困，可能要1点才睡觉哦。走了，不看了，好了，可以了，听话了，上2楼。你跟妈妈上去2楼。莹莹，哎呦，打雷哦！上去，叫他上去，他不愿意上，你跑去那里搞雨水了。你小花猫，它现在还在那里。来，走了，跟妈妈上去2楼了。好了，我们要睡觉了。在这里弹这个东西，我手机放在那里，我在那里直播。在这里一边看莹莹。要拉他上去了，要拉他上去2楼那里。雨停了。